兄弟们呐，这几天忙的胡子都没有空剃啊。这个大猪啊，特别多晚上发烧的，忽然之间又给你来一头，忽然之间又来一头。这一头呢，是今天下午发烧了，非常的严重，但现在的话精神状态蛮好了，退烧了，看着目前应该死不了了。今天下午再慢一点发现它的话，它真的要没了。